者何玉华新北报道。新北市政府文化局与周游文化艺术发展协会今天下午在市府举办的光辉十月台湾经典歌曲演唱会，现场有逾千名民众出席，聆听许多耳熟能详的经典歌曲。副市长侯友宜代表市府出席，侯友宜说，在这些经典歌曲中，要记得中华民国只有一个，它是在台湾。光辉十月台湾经典歌曲演唱会是用音乐回顾台湾历史，希望与观众一起回顾属于这块土地的家乡记忆。明星合唱团以梅花开场，陆续唱了台湾是宝岛等经典歌曲。随后受邀上台致辞的侯友宜说，每一个生在台湾的台湾人，中华民国是我们的国家，在十月十日的庆典，我们可以用任何方式来记忆来庆祝，更重要的是要陪他走过，那是养育我们长大的国家，所以新北市要一棒接一棒，表达对国家有热情的爱。系列活动的第一棒经典老歌，希望在这些歌曲中记着中华民国只有一个，他是在台湾。